オーダーセレクト。ラウンドワン、ファイト。
ウィナーユリッチのウィーラウンド2ファイト。K.O. ウィナーネスツは世界最高ラウンド3ファイト。いやほら1比1ウィナー早がれ僕の炎戦況激烈今天我就不开摄像头啊没有没有问题谢谢 HACK 的鱼丸二比一等我一下Order selectRound one, fight!角色哎，无耻！K.O. Winner. Round two, fight.
三比一。这一局阿哲，他剩下14血，因为他这一支角色不是草二，所以他没有办法4血反杀，虽然的话也是很可惜。一个裸杀叫妈妈啊，就是这样，就是等一个裸杀叫妈妈啊。再给我2分钟。刚刚那一局有点可惜。今天不露脸好不好？你们有没有意见？好了，漏了漏了。我以为是比伤会。1v3，懵了，我还懵了，这跟上一局转变好大。现在阿哲他一直在用角色在针对小孩，角色立回牌的。角色立回牌的，所以小孩赶紧把百合放后面，不能让他牵着走。阿哲那个人其实他很厉害，但是他有一点恶心，他的恶心就是他会立回牌的，这就是他的恶心之处。站住！抢食啊、哦！打无智慧抢食。打九七吗？打九七来啊！打九七来、啊。我九七跟何时五五坡，你觉得我会怕他吗？开玩笑。那个肥仔在群组，那个肥仔在群组买了，上次买了10块，上次买了30块，这次买了200块。阿哲一落后，他马上就在群组发言，看来那个人也是傲蛮大的。我看他要绝望了，哈哈哈哈。
上次买30块，这次买60块嘛，你买到200块。这一场阿哲现在最后一只象飞会像哦一套啊，这一套有点脏，超大，那怎么不接超大呢？百合不用气啊，现在阿哲他想办法逃脱，哎，一个假动作，一个阿哲反击，小孩要找机会偷抓，小心他偷抓。阿哲他现在慢慢的偷进，小孩现在没有气了，完蛋了，刚刚三颗气不坏坏搞到现在没有气，哇操，他现在奥克森龙滑他滑雷，对，好发个波，哎塞，哎，阿哲这一局还是有希望，因为百合没有气，香妃有三颗气，三颗气意思就是勇士带着十分的领先进入第四节的感觉，就是我金州勇士带着十分领先进入第四节，就是我，所以也是输了。何必呢？我觉得阿哲这几局打得有点懵，他那个婆婆系统不选呢、啊。谢谢嘉禾，谢谢。他换了一个琢磨，他婆婆系小孩不太会打，可以选婆婆系。小孩一个百合，一个好好的优势。我没有买啊，欸，他明显不会打这种，但是我上次跟小孩打我有选这只啊，他可能10-2。这个戏还是要演下去的。哇，这个冲锋压到一个反边，攻压制被他一个下弄拳打回来。小心 A 阿哲会 AB， 我正要说，因为那个人他想拉什么死我都知道。对，小孩这一局有机会，阿哲他带着一只角色又一半的血，然而克里斯打包优势真的是不太好。啊，前 A 必杀，哇，这个厉害，偷抓，哇，森龙小心，不要太过于那个，因为他这个裸杀是很恐怖的。森龙一个失误，一个没有确认。啊，这个森龙，阿哲他现在要升，哎呀，你再来，我再升。小心他要裸杀，啊，漂亮！阿哲这一只有点懵，阿哲这一只角色打得不好，他打得有点，明知道小孩的身龙那么准，一直在考验他的耐心。现在但是阿哲有三颗气，基本上还是有机会，因为他只要打克里斯，不要浪费太多血，一个啊，漂亮！势均力敌，三颗气，不然用牵制打他呢？他上次已经打了那么多盘香妃了，一个强招强吃，两颗气，前呢 IPC 永久必杀，垃圾，小孩被压反边 AB， 赶快慢慢来，对，小孩他现在还是有机会的，阿哲他现在机会非常的大。小孩他居然有点，哎呀！小孩这两颗气，小心，好死了！战况非常的焦灼，
谢谢小燕子的鱼丸，战况非常的焦灼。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包又开首发了。其实百合打包其实有一点点五五开的感觉，因为我本身有打过包，我本身有用百合打首发的包，没有说很吃啊。被压制，漂亮，再压，再压，对，哎呀，这个压有点那个。哎呀，阿哲逃了出来，阿哲逃了出来之后，他就是一种很像一只被解放的鸟。结果小孩升龙，算了。无耻的包，其实包他有气势，一个高危险的一个角色，非常高危险的角色。但是他没有气的话，他打立伟也是很烦的，因为他的那个跳下 A 那个僵硬时间太久，而且又很硬，而且再加上他的体型又有优势，他的体型娇小，各种就是娇小，各种连段会有点不成立，有点不太成立，就是因为他仗着他的体型优势，所以什么老汉推车啊，不是老汉推车。就是各种 DC 会容易不成立，一个小连段哦，这个骗 DC， 这个二折 DC 啊，要压制了，这个要压好，骗到一个 AP， 这个超大要下去，超大下去，阿哲这一局他已经被小孩超到。那个 A B 已经被我抓到，但是基本上打这一只雪彪掉太多，阿哲还是有机会。小孩这个升龙失误，香妃的升龙真的不好升，香妃的升龙真的不好升，他的那个空中停顿时间太短，他落地太快，他落地很快，真的不好升，尤其是他小跳的时候。很恶心的，就是恶心，你知道吗？就一个裸杀，这个状况的多次了，其实照理来讲不应该再升他，就直接饿死他嘛。因为那个下来裸杀是来不及跑的。现在库拉打香妃真的也是真的不太好打。现在阿哲他现在一直疯狂的进攻，小孩他就是只能 AB。一个升龙雀板，结果被阿哲又一个升龙雀板。小孩这一局小心一个偷抓，阿哲他现在还是有点优势，阿哲他应该可以轻轻松松的拿下来，因为他快破了，小孩快破了，阿哲现在归他，小心他的升龙，小心他的，对，库拉打香妃真的不好打，没有招啊，他那个强招都会抢出，库拉打香妃，强招都会抢出，不好打。你看他还知道排库拉排首发，哎呀，一个跳入连段有点脏，这个有点脏。那个升龙可以中，那个大升龙可以中。其实你买两边哦，你是不是有病啊？买两边是五输的，你干嘛买两边？他这个库拉打零就是有优势，就是我逼他，是进攻逼他，对，戳他逼他，就是逼他，对。零打库拉真的不好打，因为库拉只要逼不到，他就一个后后。他只要五逼不到一个后后，你跳过来就死升龙，升龙，小心他那个无情的裸杀，对，弹他，
阿哲他现在有点慌。阿哲他现在被压在墙角，难受，他一直不停的发波，A 跟 AB 打不到，尴尬。小孩 CD 板再吹再弹，神龙漂亮。小孩，不着急。阿哲有点慌，阿哲他现在被压成了难受，又一个神龙，难受，他不敢裸杀，小心他的中饭二阿片 CD， 这个有点想太多，那个有点想太多。阿哲还是有机会的，因为香妃是属于逆回型的选手。一个 B 压制升龙，哎呀，这一局脱妆，香妃会有一点紧张，因为为什么呢？因为他后面小孩后面还有两只角色，所以他打起来不能太过于奔放，不然的话他血扣太多，他打后面两只会不好打，他不能打太过于奔放，那个就是角色压力。如果说他后面剩一只的话，他可能反血他会打得奔放一点，因为至少血不要过半的话，打最后一只是可以打的。因为毕竟库拉后面还有两只，他会有那种压力，因为我后面还有两只角色，我随便跟你凹也把你凹死。现在阿哲就是有戏就花，有拳就打，有升就升。阿哲的机会来了。小孩刚刚有点粗心大意，给他加血，现在那个白鹅这个裸杀，雀板，这个，小心，哎呀！阿哲让四是不是？一大群买阿哲是不是？是不是？阿哲现在出怪人，我看出来阿哲他现在的战略。我没有买，我中立的，我主播是中立的，主播身为一个专业的，解说员，我就是中立一个声导。阿哲他现在的战略哈，就是用角色混乱我海的打法，让他对这个角色熟悉之后，再让他熟悉另外一只角色。角色的一个战略，但是他现在有点难受，一个弹，现在阿哲不会太敢裸杀了，因为小孩他会防，他不是，对，再弹，小心逼他一个啊，这个气，哎呀，这个升龙，刚刚那个升龙有点可惜，如果他是蹲下的话，第二段就打不到。现在我们看一下这个穿着红色酷酷的烧，有点烧的黑人，穿着一个红色酷酷。你看这个黑人，他非常的忙，他非常的忙，一个裸杀带走。白鹅打黑人很好打哦，又不难打。就看小孩能不能把握这个角色的优势。应该这个黑人，你看他这个那个波，黑人他现在不停的动，他不停的在空中乱飞啊！这个完全是被猜到，真的。阿哲在那边不飞哈，阿哲刚在上面不飞，我也知道他在等那个架刀，那个你看又架刀，往后跳，你看就是这样。我都知道他要干什么。谢谢六月，因为百合打黑人是有优势的，是有优势的。
黑人他不敢乱飞，他乱飞一个飞刃屠刀，一个屁股啊！我们先继续看这，现在香妃还是有机会，香妃真的还是有机会。小孩现在疯狂的压制，疯狂的压制，阿哲他承受不住，他现在一直想要用永久，但是小孩他现在压制，再压制阿哲一个跳 CD 反应，小心他的升龙巨刃。现在阿哲，哦啊，好那个升龙，哎呀，这个必杀，哎。谢谢天命。阿哲马上换了一个怪人。他换了一个粉红小组。是不是都买阿哲啊？现在香妃首发了、哦、我们继续看下去。今天阿哲我刚才没看到，阿哲今天网速其实还不错，他今天网速不错，所以今天输就没有理了，真的。阿哲今天如果输就真的没有理了。我他妈刚刚那个摇杆真的是出不来啊！算了。一个压制墙角，现在香妃找任何机会，小孩他就是一直跟你拉哦，一直跟你打距离，打力回距离，小孩他是距离，他切不进去，他就是厚厚。一个啊，神龙啊，他对他知道不能神龙。谢谢小林子的飞机哦，小林子你这是干嘛呢？谢谢小林子哦。哎呀，刚刚。谢谢小林子，再次谢谢小林子。小林子，谢谢你的配置。阿哲在被靠近，他就是想要往前跳，往前跳。这个老头，他被靠近，他就是想要往前跳。往前跳一个跳 B 打背，一个跳 B 打背，快闭嘴！我操！但是我要解说啊，身为一个专业的解说员，该有的专业还是要有，对不对？虽然只是临时的，虽然也是临时的解说员，但是，对不对？临时解说员也是解说员，要精神一点。一个裸杀，小孩这一次他这个老头其实克里斯打老头其实不会太难打，结果没事。阿哲他这一局的优势非常大，哎呀一个抓紧，小心他的升龙，哎、欸、再扒。他这是不是罗莎就是升龙，我操！小孩在扒他，阿哲那个小孩有点怕，有点。有点可惜。现在最后一只角色百合有点，不会啊，现在包他没有很多气，所以没办法一炮死。但是他不小心遇到 BC， 结果就中了一炮 BC 的。现在包他没有气了，百合他现在还是不怕，有机会，不要捉急，对，不要捉急。刚刚那个取消有点，没事，对，慢慢来，不要捉急，不要捉急。小孩他现在小心，他现在包想办法啊，一颗气啊，完蛋了，这个罗莎的无耻在等罗莎，你看。你看这个小包在无耻在等裸杀，但是小孩也在等那个正转低。哎呀，这个小包这个机会，哦，小包他刚刚。
我觉得阿哲要冷静一下。现在百合又首发了，现在两方各个就是一直在互换角色，他们现在在抓心理。我没有买啊，我是一个解说员，我不是，我没有买。他们现在两方在玩心理战，他们现在玩心理战。啊，死掉了。上次是上次，这次在打主力。说真的，小孩不是不会打，因为真的过没多久而已，不是才上礼拜吗？过不到一个礼拜，过不到一个礼拜，中过的招也中过了，对不对？没看过的招也看过了，对不对？裸杀也裸过了，这样还不会打，那世界冠军真的是算了。因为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仔细看，你们仔细看哦。今天小孩他吃的亏哦，他没有吃的像上次这样中了一些莫名奇怪的招，没有看过的招。他今天吃的亏没有那么多，没有那么多。上礼拜吃都吃过了，爽也爽够了，你看。呀，这边吹冰15裸杀，裸杀你，妈裸杀！整天就是裸杀。这一局很关键，这一局还蛮关键的。如果刚刚那一局没有赢的话，就是有点那个。有，你一说他就上了，你一说他就上了，还是要上 focus 的，因为。Focus 打那三只角色不会不好打。Focus 角色，他怕那种爆发性的角色，像草。但是他真的不太怕那种牵制型的角色。因为就拿 K 来说，我 K 打 Focus 也是就不好打，压不进去的话，如果 K 有压进去的话才能好打，压不进去就不好打。现在这个包就是很恶心，非常的恶心，还有个首发在那边乱动、乱飞、乱发波，等一颗气之后就裸杀。现在小孩一直在抓阿哲的习惯，裸杀。这个裸杀，这个习惯没抓到。现在小孩一直在抓阿哲的解说，不是，一直在抓阿哲的习惯。你们仔细看哦，他一直在抓阿哲的习惯。为什么我到后面打阿哲，我的赢面比较多啊？没有说我稳赢啊，没有说我稳赢，就是我的赢面比较多。那是因为我后面已经在抓阿哲的习惯。其实阿哲的习惯你只要抓到哦，真的不会太难打，真的不会太难打。就是一直抓他的习惯，一直把他打掉 ，AB 打他跳就升他，然后乱跳就裸他就完蛋了。摇杆吃掉啦、啊！昨天说吃掉了，今天用键盘打游戏。现在这个克里斯打那个侯克斯还是尴尬，尴尬。哎、欸，这个失误！刚刚那个下送拳前 A 不是要接那个也不是要接那个也不是，打伯克斯哦，我觉得还是要上 K 啊，还是要上 K 打，因为伯克斯这个角色真的是很无耻啊。那个角色真的很无耻，抢空不好抢就算了，不跟他抢空他就原地 CD，
原地吸敌，很恶心，非常的恶心。波克西那个角色啊，很恶心。小孩要想办法对付那个波克西的，不然他会一直懵啊。可以把李克换掉上黑啊。小孩决定再试一场。小孩剩四个赛季还有机会。阿哲还有九个赛季。四个赛点跟九个赛点，嗯，漂亮。阿哲现在还是要压制的，该压制的还是要压制。江飞虽然机动性很高，但是压制的时候也是很恐怖的，很烦啊，很烦啊。然后抢空又很无耻，抢空真的很无耻。那个跳 C 啊，跳 CD 啊，还有那个跳 B 啊，还有那个啊，永久啊，就是对对对对，一直凹他，对，就是凹他，打者就是要凹，凹到他无法自理。阿哲他已经知道你要凹了，你再他妈的给我凹看看。吃水果啊，吃个吧。小心他的裸杀，小心小心他的裸杀。啊，对，刚说完他就放了，因为阿哲的套路他就是红血两颗气就爆 BC， 然后一顿那个乱切换 BC， 然后七块每人就放个裸杀。瞎子也看出来了。哦，跳 A 抢空，这个想法可以。对，用轻攻击跟他抢空。你看，现在阿哲不跳了，他就原地五 CD 了。他现在抢空抢不赢你，他就原地五 CD。你看这个人恶不恶心？抢空抢不赢就原地五 CD， 等一个扛，等一个弹墙，弹到你弹回来，弹到你舒服，就跟大门一样，我把你弹爆 BC。哎呀，一个确认。这个，可以。吃水果。这个神龙有点急啊。小孩就升了练级，阿哲他这个机会掌握得很好。他刚开套，阿哲那个优势已经越来越大。阿哲，轻轻松松拿下去。阿哲小学生 school。角色优势，刚那个包就是体型优势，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体型优势太小只了，第二个 A 打不到，升龙就升不到，无耻。我觉得阿哲有点浪，一开始不上伯克西。Round one,
到后面还上。他是不是觉得他上礼拜上头课是把小孩打懵，所以他一开始不上，有点轻敌的感觉，有点轻敌啊。还是他这个优势，现在墙角，他一直疯狂的被逼了，疯狂的被库拉一直逼到墙角，难受。这一套真的是，怎么都不太敢升了呢？库拉达这一次不会太难打，说真的不会太难打，不会太难打，真的不会。这个要给他死，那个不要跟他那个，这个你不知道是什么。没有，那个该花的气还是要花，那个不是浪费，那个不是浪费。大家想个，你看阿哲也是要花气的，没有？你看阿哲刚那个。不带升龙用气，不是说浪费，因为小孩他的气都是拿来 AB 气闪，然后逃跑。啊，你如果有机会可以花到气的话，你就我觉得就还是要花啦，因为毕竟你打的角色，你打的是力回，不是像玩草靠气吃饭的，不是靠气吃饭的，对啊，不是像我。像我的身上永远都保持着一两颗气，对，人行走在江湖，没有气不行。这个神龙没有，他现在这只小孩，他现在打的这只佛克西的习惯还没有抓到，还没有，哎呦，这个车的可以，他打佛克西的习惯还没有抓到。阿哲这一局的优势超级大，超级大，轻轻松松随便打就把小孩带走。这个蒙着眼睛也知道小孩这一局挂了，有没有？逆转。博克斯，我不会玩。主播不玩恶心的人物，主播不是恶心的人，恶心的人才玩恶心的人物，恶心的玩家才玩恶心的人物。一波四连胜，比分超前。刚刚本来是7-7，7-4嘛。哎呀，这个吹，那个滑，那个溜冰，那个刚刚是怎样？真龙啊，不走不升他啊，不升他啊，你升他你干嘛啊？不要恶心啊。没有，晚上好。我才会哪里恶心的？他那个角色不恶心，抢攻抢不过就原地5CD， 5CD 你只要一个跳跃跳不好就弹墙了，弹墙之后就直接爆 BC， 根本没有破绽的原地5CD， 而且踢到出招式的话还被弹墙，被弹来弹去。
这样还不恶心？你也没有破绽啊！尤其是雪银的时候，雪银的时候更是 A 一个这个 AP， 哎呀，这个变变那个，这个变那个，哦。现在小包有一点优势。哎呀，这个被猜到。小包他现在不浪掉，克里斯不浪掉啊，这个可以帮他把气花两颗，花两颗之后他就没有四颗气。阿德还是有机会的。阿德这局机会非常的大，是在加强角两双气，知道必须要带走，机会来了，阿德机会来了。现在小孩被压得很痛苦，一个小心，刚刚那个助攻的不是吗？你看有没有？结果一个失误，阿德他。双子龙逼啊！哇，一个失误，一个装逼，一个失误，一个装逼，一个失误，一个装逼。气死我了！他现在把那个百合放前面的，百合打包真的是被包压着的话就挂了，真的。两个还是一直在打心理战的、啊，哦，两个还是一直在打心理战，就是角色立回牌的。现在八比八，战况非常的焦灼，没有像上次这样。现在阿哲香妃排第一，打死百合，他的优势就小孩他这个啊，一个小心他凹，对我才真要说小心他凹身哦。因为那个没有血的香妃哦，就只有奥森龙了。老子，我跟阿哲打了十个手指头都算不出来了，上千盘了。这个库拉，哎，第三只哦，阿哲他现在优势非常的大，一个小连段，阿哲他网速跳了一下，我刚刚看到了，小孩现在一直在找机会，升龙，阿哲还是有优势的，哎呀，这个确认前低没有出来，刚那个没有出来，不然的话，小孩，哎。刚刚那个太
对抗证明小孩刚刚对刚刚佛克西那招滑垒，跟刚刚那招滑垒不熟悉。证明就是他刚刚对佛克西刚那招滑垒不熟悉啊。你看，又把小包放低，两个一直疯狂的打心理战，一直打心理战。现在小孩一直压着阿哲，阿哲一个 AB 逃出去，结果一直头锤，晕了，哎、欸，被拆到。他现在一个啊，升了，对，压他，没有气的包就是欠压。没有气的包就是欠压，压到他无法自拔。所以你还重点是你要有压到包了，重点是你要有压到包了。然后其实那个角色哦，他被压到也是很难受的，像是一些强角色在压的话，黑牙百合在压的话，也是很难受的。可以给你们一个建议啊，如果说你不熟悉这个角色，不会打这个角色，你就去玩那个角色，这样你才知道说他的一些判定。现在阿哲还是有点机会，他挨一个裸杀被骗。小孩这一局百合发挥的还不错，还不错。现在战况有点焦灼、哦，9-9，你一局我一局，不分伯仲，不分伯仲。但是阿哲还是有机会的。反三的香妃不是不可能的，是不可能的，真的不是不可能。如果香妃换成是我的草二，我也没有。但是我真的说真的，我也没有把握可以反三的，因为要靠摸脾气才能摸到小孩，所以阿哲打的他是游击战，他现在有戏就花，现在阿哲有点慌，刚刚那两下有点慌，阿哲稳住，对，小心他的升龙有点慌，小心啊，秒亮。漂亮，香妃有机会哦，一格半的血有机会哦，有机会哦。小孩他有点慌哦，刚刚那个克里斯没有把他带走，现在小孩一直不停的慢慢的逼他，在一个跳C中段，阿哲香妃来了，有没有？小心他的中段，小心，有没有？小孩这一局要，结果一个。反三，有没有看到？这局是一个很大的转捩点。真的啊，因为刚刚那一局小海的话就是9-9，现在是阿哲，所以是10-8，再加上刚刚小海那局被反三，那个心态会有点那个、哦。这局如果小孩再输的话，我觉得会有一股蒙下去的感觉，所以他现在你要看阿哲能不能把握住这个刚刚那个气势反三的气势的反三，结果一个小包一个被关在墙角，结果就剩一半的血来面对库拉两颗气满血刚7滴。那个头锤没有什么卵用，那个头锤显然是没有什么卵用。小包现在一直找机会，变成一个升龙，漂亮。现在两个血不分伯仲，一个跳是跳下 A 压制，小心中断，防好，对，小心他的气，小心他要裸杀。现在小包就是跑，小包不要急于去裸杀，我一说来他就裸杀。
两颗鸡。刚刚太快了，太快站起来了。第二次满血的，对，满血哦。他要想办法赶快熟悉这只伯克西，这样小孩他才能有那种有那个横抗的能力，才会有那种横抗的能力。嗯，比较漂亮哦，这一套很痛，因为为什么这一套四段很痛呢？因为他第一脚是打康，他第一脚是踢康。你刚才两个在干嘛？你只要第一下是打康，后面就是打康的连的血量。第一下如果是打康，后面就是打康的血量。不是只有第一下康那个血量，你们应该也知道打康的那个血量是 1.5 倍，就是 1.5 倍。那阿哲还是有机会，哎，取消，你这个取消就是非常的果断，非常非常的果断。现在阿哲他不慌不忙，因为他没有气的。阿哲慢慢的压制，慢慢的压制，慢慢来。对，一个被骗，叫升龙又抢攻又输，阿哲还是一直压进来，他就是我不进血，我就是压。对，小心阿哲他还是压了。现在小孩他有点对 A B 逃出去，不要逃了出去。现在从左边追到右边，他现在阿哲不压了，你要跪我来跪，大家就是说好要跪起来跪，报个 PC， 先吓吓他，他开始用凹了，用凹了，小心他裸杀，永久裸杀，小心我裸杀，我跟你说他要裸杀了啦，哦。他要裸杀了，啊！结束这一回合。刚刚那一局，小孩放了一张陷阱卡，结束这一回合。战况焦灼，战况非常的焦灼，4-9。百合，打首发就是，百合打首发比打手柄还要。现在两个不分伯仲，两个就是一直在试探对方。小孩一个压制没有确认，他刚那个升龙不太敢确认，因为他觉得那个 A 打不到，现在两个一直在试探对方，小孩一个压制飘过来，打到一个小连段。一个下膝把他打走，香妃有点慌，但是一个跳低反击，香妃怎么办？小心那个凹，小心这时候香妃会使出他的大必杀，就是一直凹你，对他现在就是拉距离，对，就是这样。香妃现在在找机会，香妃现在找机会，时间快到了，小二他想要裸杀被他看穿了。阿哲这一局还是有机会的，但是百合他有一半的血再多，他不能让百合打太多血。他如果让百合打太多血的话，他就大势已去，不是都大势已去啦。刚刚小孩应该是猜他不敢动，他用抓那个巴掌，结果阿哲还是动。这个血量还可以接受，阿哲这个血量还可以接受。抢空，对，就是跟他抢空，抢空要先抢赢，打伯克西抢空要先抢赢，你才会好打。你抢空都抢不赢的话，你会难受。对，小心，对，阿哲有点慌，刚刚那个升龙有点慌。
不怕不怕，包包我看一下，三颗星可以了。那我们就开个 PC， 两颗星带走克里斯就好，有一颗星去打库拉，应该是美滋滋。小心，包现在一直在找机会，他要找机会开 PC， 不然就是等裸杀。他不要在那边一直播，他现在因为毕竟是因为一个失误，一个阿哲没有把握好，又一个升龙抢空又输了，他又跳，小心，小心，小心，他来了，他来了，小心阿哲，对对，他那个刚刚用过了，对他那个用过了，对，对他那个小心 A B C， 小孩稳扎稳打，稳扎稳打，不捉紧不捉紧，对，小孩不捉紧，阿哲越来越紧张。阿哲紧张到 BC 狂凹，狂用凹 BC， 用凹了，用凹的。现在小孩一直不紧张，然后你来啊，一个 BC 凹到了，先带走这一只。阿哲这一盘有机会哦，有机会。哎，我看到结束。唉，我先关心一下群里啊，有人上次买30块，这次买200块，不知道是什么心态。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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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觉得现在阿哲一直受到外围的压力，所以他输了外围，可能又会输了比赛。我今天我真的是看好小孩会赢的，真的。因为其实阿哲他的套路不会太难抓，不会太难抓，再加上小孩那种是属于。应变型的角色，应变型的玩家，他不是那种死逻辑的玩家，就是我今天就是要用这一套打法打死你，打到我打赢你，打到我赢为止，不是，他会去变换。有些人就会执着，我这一套打不赢你，我就要一定要赢你为止，但是小孩不是，所以我才会很果断。也不是说在吹小孩，我不是说看不起阿哲，因为阿哲他的打法真的很好抓，你只要抓住他的打法。因为看阿哲的一举一动就知道他大概下一步要做什么，大概知道他下一步要做什么。你要去预判，你要去预判。你如果可以去预判对手的下一个动作的话，你会打得很轻松啊。现在小包他现在有点慌啊，你看他一直傻逼式的进攻，就是小孩就知道小孩就在等你啦。哦，一个 BC。也不是说阿哲打法单一啊，不是说阿哲打法单一，我是说你要临时抓到阿哲打法不会太难抓，就是可能当下这3、4场、4、5场，你要临时抓下他这个打法不难抓，但是他还是会换的，他中过的招他第二次他不会中，但是你要给他一点时间，你要给他一点时间，因为我常跟他打。因为什么我这么说呢？谢谢千锋。因为我常跟他打，第一，我跟他打都是我进攻多，因为我气多，我要接他 BC， 所以我都会一直想办法要接他 BC。这一招接过了，这一招用过了，我觉得换招，他不会再中。就是打久了，现在两个阿哲有点机会，他只要只掉两颗气的话，小孩就一命呼呼了，一命呼呼。小孩现在大家不要捉急，其实你不要捉急嘛，对对对对对，小心小心小心，阿哲，
我没有买，我没有买，我是中立的，只不过是一个解说员。好，我们继续。现在哦，我觉得小孩有点打开了，就跟他上次吊打我一样。这个不用怀疑了。小孩他现在揍我，就跟上次揍我一样。小孩他现在揍阿德，就跟上次揍我一样，一拳就把我撂倒。但是话一说完，结果他的血快没了。香妃他现在还蛮有韧性的，香妃还是蛮有韧性的在。没有，我在关心水友。没有，我在关心水友，因为他们很多人去天台，身为一个专业的主播，关心水友也是一个，对，你也知道。谢谢封杀。什么？我没有啦，他都知道他的起身要干什么，要出什么招了。他现在压力在阿哲这边，但是阿哲他这一局机会还是非常的大。一个压墙角，这个墙角要压好，这个墙角要压好。阿哲机会他。结果那个哎不错，这招漂亮，小心他要等一个裸杀，小孩一个偷抓，阿哲有点措手不及。措手不及，哎没有破绽，这个小包一直疯狂的进攻。哎，再戳他，慢慢戳，压他，不要压他，不怕他裸杀，就是要让他把气花完，不要怕他裸杀，压他就是压死他。阿哲他现在他被压到不敢裸了，你看，因为他要留气呀，为了他不敢裸，他要留气他才能赢最后一只。但是他小孩也知道你的想法，我就知道你不敢裸，所以现在两个都是心理战。一个失误，心理战。但是这一把压到墙角，接到就死了哦。小孩要有心理准备，小孩要有心理准备哦。压到墙角他就死了哦。小孩你要有，要。心理准备迎接胜利。小孩现在已经看穿了他的佛克西了。小孩今天都没有上过一场 K， 看来他今天也知道百合这个角色并非等闲之辈。我觉得我下次跟小孩打，他会上百合，我要想一下对策，因为我本身也不太会打百合，因为我也很讨厌打百合。什么什么切给那？因为台湾有一个玩家玩百合很无耻啊，那个小结巴，你们知道吗？小结巴，就是下次小孩跟我打会上百合。啊是啊，多啊，没事。老板，等一下发红包，老板。谢谢123的饭卡，谢谢123，谢谢你哦，谢谢123。
小姐吧，不是那个，不是陈浩南他马子啦，我是说台湾的一个玩家，他是他的绰号，不是香港那个啦。谢谢一二三的秦朝，谢谢一二三哦。再次感谢一二三，谢谢那个半卡，那个是半卡，谢谢半卡，谢谢小慧姐。谢谢慧姐的办卡，谢谢慧姐。慧姐一看就知道是主播的粉丝，一个小姐姐的粉丝。主播其实主播是靠颜值在撑的，不是靠打游戏。其实女粉丝还是很多的，女粉丝扣波六好不好？女粉丝扣波六，让他们知道，不要说我在吹牛逼。谢谢普通法。谢谢慧姐的办法，谢谢。那小孩他没有戏，小孩他现在都没有戏。阿哲他五颗气，阿哲应该是稳的，稳的。啊，你看大家都是多么的诚实。这个多么的诚实！刚刚阿哲那一场如果输的话，会压力很大，真的会压力很大，因为会变成13-5，而不是13-10。啊，不要这样啊！啊，我正经一点，我解说。两个又在打心理战，在立回拍的。天赐压他，哎，不敢动。其实库拉打佛克西不会说太难打，真的，库拉打佛克西不会很难打。你看他又，你看有没有看到？又开始无耻的武器低了，原地武器低有没有？无耻在那边你看，因为库拉打佛克西就是优势，就是一种优势，就是有没有优势？他想说他会凹身哦。但是小孩也知道说你在等我凹身脑，我就一个跳 C 翻你。我解说完。刚刚那个、啊、阿哲想说他会凹身脑，但是小孩也想说你在等我凹身脑。心理战了，心理战。有时候你那种心理战哦，你要一鼓作气，然后就去劝反他，你才会赢啊。你如果犹豫的话吼，就像这样。哎、欸，他怎么不放必杀呢？他怎么不放必杀？所以他代表说阿哲，他还是觉得他可以带着三颗气见到他的百合，轻轻松松。啊，轻轻松松，百合手底真的是不，百合手底真的是，百合手底真的我不，这个100多段，操你老爸，又平手了。小孩不能再把百合手底了，他是不是手底要打小包啊？我觉得应该是啊，百合真的要打首发会比较有优势。你看他放低了，他也知道，小孩听到我的心声啊。
他知道我，他听到我的千里传音了，他马上就是好，我不要放最后，我赶快放中间。心有灵犀一点通，就是这样，一点就通，一点就通。打某人，我打某不是在吹牛皮。其实小包克里斯不好打。现在两个人一直僵持，操你妹僵持。时间快到了，血还那么多。哎，骗一个，骗。好，拖时间吧，拖时间。没有，我没有这个档次，我打不赢他们两个。但是我看得出来他们在打什么。阿哲这一局有点慌啊，他的压制有点无脑，有点慌。你看阿哲他有点慌，小孩他就是在等一个机会，等一个破绽，等一个机会。就是阿哲突然一个失误的话，哈，他逮到这个机会你就完蛋了。你看小孩在等一个机会。好啊，阿哲被我一说，不断冲了。有啊，小包有 BC 啊。赞助打谁？赞助打什么？你加我微信好不好？你加我微信一下。百合排第二，马上那个效果就出来。百合排第二那个效果就出来，再加上后面还有一只库拉在撑，所以基本上会比较没有压力，打起来才能奔放，有没有？凹这个飞刃突刀中的就是奔放型的打法，这个就是仗着后面还有一只角色。现在阿哲后面没有角色，他玩他。谢谢小西瓜，谢谢。百合又放后面了。哎，怎么不敢升呢？现在包一直不停的发波，一直不停的撞，骗到一个中断。一个 AB 进去墙角，要把握住，要把握住这个墙角的压制，要把握住这个墙角压制非常的重要，非常的关键，要把握住这个墙角的压制，不要让他轻易的逃出去。小包难受，对，就是这样压，一直逼他，怎么会这样呢？小心气闪，小心。小孩有点可惜，这一局这个库拉有点可惜。打什么？打三国。因为压到墙角了，现在小包有优势，应该可以。可以被压死，可以被压死。好，第二支对第二支哈，两个人第二支对第二支，这第二支对第二支很关键。现在克里斯有三颗气，然后我们那个问题来了，克里斯三颗气他还不花，他后面是百合是不需要用气的，所以刚刚你看，该开 BC 的时候不开 BC， 不开 BC 的时候你只开 BC， 你搞不懂呢？
现在小孩没有把握住刚刚那个两次机会，阿哲他的机会来了，现在阿哲的机会来了，小心，对，小心阿哲，一直五 A 这个裸杀漂亮，这个裸杀漂亮，小心哦，小心他的啊追 AB 被小孩看穿，你想追我 AB？刚刚这有点可惜，有点可惜。但是，大家像飞达克里斯要好好打，要好好打，因为后面是百合，其实不用怕，不要再给他打太多血。小孩他现在就是，他现在就是不捉急进攻，他不捉急进攻，他就是等你来落后战，然后给他打一套。我看出来了，你看他就是啊。百合蛮血，阿哲他的血瘦一点点而已，三颗气对三颗气，那个威胁，先抱个 BC， 先吓吓他，先吓吓他。现在小孩不敢乱动，不敢乱动。阿哲一直在装模作样，他一直在装模作样。你看一个假永久，小心他啊，骗到了，骗到一颗气了。现在小孩对，慢慢来，你装模作样，我不理你嘛，对不对？结果被他摸到。哦，开了一个必杀，先抢血，先抢血，小心，他要裸杀。百合他现在又一个基地板，他现在要一直压制了，没办法，他血输他，血输他，你就要进攻，进攻阿哲的机会就来了。现在阿哲他也不给你进攻，我该压我还是要压，小心前卫一个。就是一种优势。我血赢你的时候我不进攻，我血输你的时候我进攻我又吃亏。那就看你血赢的时候你防不防得住，你血赢的时候你那个防守有没有防住。克里斯又首发，多可惜，被他抢脚，被他升龙，这个升龙真的是太厉害了。哎呦，他现在阿哲，他现在有改一下那个习惯哦，那个小升龙是带了一个小连段，这一套小连段呢，对阿哲来说血量领先，绰绰有余，绰绰有余的。现在阿哲疯狂的就是打力回，对，慢慢的一直摸他，恶心他，恶心他，等 CD 恶心你，对，来呀、啊，你出来啊，哎。骗到一个啊！骗到了，刚刚那个小连段真的是很关键。哎呀，这个逆向有点伤啊！这个百合破这个血有点伤、啊。你看，现在阿哲血又领先了，血领先又领先的打法。这个百合不要再失血了。不能再失血，压怎么不压呢？哎，变 CD 反，结果这个确认没有确认好，这个确认没有确认好，有点可惜，有点可惜。阿哲刚刚真的是赚到了，哎呦，这个漂亮！我觉得小孩要凹了，阿哲现在疯狂的后 AB， 他就是跑。没有啊，是你们自己要压的。哎，失误，这个木压失误。啊，香妃，香妃，香妃，你要忍住，香妃要稳住啊！香妃，你干什么？稳住！哎，对，小心，小心，小心，嗯，对。刚刚有点慌了，刚刚他在墙角有点慌了，现在压力在小孩这边，因为他后面还有一个小包，就将那一半以上的血的香妃，那香妃他就是，你看他就是不急着进攻了，这就是优势嘛，对不对？哎，一个升龙还是那么敢升哎、欸，真的、啊。对啊，不抢血，小心他要爆气。啊！罗莎，罗莎，罗莎！赛点，
是他。我觉得最后这几局，最后这几局打得蛮焦灼的。今天小孩都没有换过人物，就是一直这三只。这局打得蛮焦灼。现在已经赛点了。哦，真的假的？他只是打的真的很稳。如果我刚刚中了个神龙，可能这一次就慌了。香妃，他又想要偷鸡，哇，这个生龙真的是，真的是太……香妃他现在，他也是打他的啊，他不慌，打他的。他只是不慌，还是一样打他的、啊。本来这一局有点危险。不要再失血了，再失血就完蛋了。永久，恶心，那个永久非常的恶心。所以你看，他要开始凹裸杀，他要裸杀了，他要裸杀了，小心他要裸杀了。啊，裸杀，你看。谢谢苗小，谢谢要道。还有机会，还有机会，小孩还有机会。我先抽根烟压压惊。哦，阿哲有点慌哦，有点慌。哎呀，失误！啊，这个、欸、那个是那个破绽呢、欸，那个是破绽呢、欸。刚那个超大破绽呢、欸？刚那个超大破绽，这个戳不到你还戳，这戳几次还一直戳。之前戳那么多次都没戳到，你还戳，一直戳。啊，给包了，血又赢了，啊啊，完蛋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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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完蛋了，啊啊！对，他刚刚墙角那个撞是破绽，因为他刚刚那个飞太高，飞太高撞的话是破绽。那啊，完蛋，完蛋了，完蛋了！哎、欸，小心，小心，他要 OPC 了，等裸杀 OPC， 小心他 OPC 等裸杀，对，有机会，有机会哦，伯克西哦，嗯，小孩要稳住，可能看到 S 级，哦，漂亮。阿哲压抑来了，一个压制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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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心！一个 AB 跑出去，又一个 AB 又跑进去，一个包 BC， 这个 BC， 这个大势已去，大势已去，真的是大势已去，大势已去，让我们。太精彩了，这个。